你可以自己调酒，你知道吗 ？Shake shake shake。哇，那就干杯喽。我这边很大哎。而且我现在有点晕了。我醉了。现在呢，我们来开箱的就是 W Hotel。我们在澳洲的布里斯本这边呢，听说 W Hotel 世界各地都有嘛。对对对，在这边是最便宜的。布里斯本最便宜哦，是全球哦，好像会觉得说澳洲应该要很贵很贵，买个饮料常常都要100多块，200块。结果住 W Hotel 却会比较便宜。来到 W Hotel 呢，你待会就可以看到很多它的经典的元素，然后进去所看到的很多的小细节呢，都可以有一种很奇幻的感觉。我们现在呢就要来去看一下喽，走吧 ，Go Go。这个就是在这边的这一层当中最大间的奇幻套房。奇幻在 W 的那个等级里面大概排在哪？其实它有最基础的那个客房，然后呢，它有的是可能部分合景，然后可能会有一些被遮蔽的，然后有一些呢可能是比较低楼层的。但是我们这一间是既是高楼层，又是全合景，然后没有什么遮蔽物。好，我们先看看好了，希望不会失望。大小是认真的吗？一进来就有一个厕所哎。对，这边就是给那个客人上的啊。小厕所。小厕所。它还有 bar。你看，通常我们一般会说 mini bar， 对不对？这个是 mini bar 的吧？这个很不 mini 哎。这是很认真的 bar 哎。而且它各式各样酒都有哎。不是重点是它还有给这个 shake 杯。你可以自己调酒，你知道吗？就你可以晚上对加，然后加冰块，然后 shake shake shake。哇。这是什么？他送的。送的。你看，冰块已经在这边 stand by 好了。啊，要喝起来了吗？这个节目怎么对来宾这么好？不是，而且我们要那个开箱房间，才刚进门，什么事情都还没有做，然后就已经在那边。因为他给这么多，嗯，劲就是香的，劲就是美酒，美酒，妹子爱喝的酒，是不是要用这个？哦，好像都是这样，然后他们都拉起来，对不对？反正会拉吗？我记得把天的不都这样，这样。好，我是不确定的，那我就先给他加了。他好像是，来来来来，先花式，小心小心。哎，你真的可以哎。没有，就只是接住他而已。哇，这个手很冰哎。好，我们来看看这颜色会变得多奇妙。我觉得粉红可能会被它稀释掉，超稀释的。嗯 ，Oh my god！ 谢谢你们找我来，好开心哦。这个我们可以让那个小齐轩一起来开箱是我们的荣幸。那我们就先喝一下。好嘞。但我觉得这个哦，如果你大口喝，应该会醉哦。嗯。你酒量好吗？还行，中普普吧。那就干杯喽。我这边很大哎，真的啊？那蛮简单，时候不好了，输了就直接输的喝这杯，对啊，然后赢的喝这杯，好，好，好，剪刀石头布，我就说你不能，哎，你酒量好吗？不是，我跟你们说，我每次在这个单元里面玩游戏，我必输，几乎必输。我们剪刀石头布，赢的人最高尊荣就高的，剪刀石头布。剪刀石头布输的放下来三秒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，干杯，正合我意。好，这是互剪，完蛋了，精力泡泡了啦 ，female toy。这好像是玩游戏的，那这是18禁的玩游戏的啦。真的？那这个呢？这也是蜜月套房吧？哇哦，这好像就是一些你知道新房要有一些用具。不可以色色。姐姐。没有，我只是看到音乐。姐姐新房是什么？就是爸爸妈妈产出你的过程。哇！我这就是新房，懂吗？这是给你拿，是麦克风吧？我知道。来到欧美陪食物的场合。这是什么？凉感什么巾哦？而且我现在有点晕了。
哦啊，怎么选美啦？谁没事要在房间选美啊？恭喜你，选美世界冠军，请发表得奖感言。谢谢，我是来自台湾的选美冠军，谢谢大家，我感谢家乡的支持，谢谢。现在呢，要来看的是客厅，客厅，我跟你说，请你站到中间，我们呢要来打开窗户，不用那个哦，只用动我的手就好了。嗯，对不对？按错，这样啦，哇。好晕啊 ！Oh my god， 好疗愈哦！不行，我现在太晕了。因为他嗨了，他嗨了耶！嗨了，哎，我好喜欢哦！我醉了。这张好漂亮，你可以往下拍。这看起来超级疗愈的耶 ！Oh my god！ 紧接着要来介绍的呢，就是我们的房间。房间，天哪，太舒服了吧！不行了，好快哦！谁叫我喝酒的啦？那就干杯喽！那就干杯喽！那就干杯喽！它的灯就是这样控制的，就是你可以选夜灯 night light， 就是你可以从这里控制所有的。除此之外，你看它这个是可以直接接让放你的自己的音乐。我为你演奏一曲。我跟你们说，他刚刚的那一杯也不是没有任何的效力哈，一点点，一点点。我们都把重点放在我身上，但是他那一杯也没有很少哦。对啊，其实也不少。你现在多少有一点点吧？有。对啊，哎，那杯有浓哦。干嘛？你干嘛？哎，你这么一撞，我才发现它是可以打开的。哎，我知道，这是要玩一些游戏。跳一下，它全部都是配两个，就会让你不打架，就两个人可以一起刷牙洗脸，可以一起，就是两个人不会抢一个。我就喜欢漱口的时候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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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K OK， 我突然发现这里还有一个窗户哎，所以还可以看 view 的意思哎。哎，怎么开？哎，而且这里有电视，所以你边泡澡可以边看电视。看谁先找到。而且他这个也太贴心，他给你一个靠背，这样就可以那个，我觉得很棒。哇，你很强哎，这是声控的。啊，要拍几下这个才会打开？你可能要再试一下哦。哇，声控的。好漂亮哦！这个如果晚上泡澡的时候，你就在这样子。哇，这浴缸其实很大哎。各位观众，小齐炫在泡澡耶，看着美景，然后喝小酒，这样，哇，好惬意。就是在互相聊一下聊天这样。你有看到这个吗？这是什么？它就是靠，应该是靠背吧。哦，我以为是洗衣板呢。就是让你这样子靠另外一边。靠着这个很难靠啊，然后它这个斜斜的就很舒服。斜度可以。很舒服哇，马上可以睡着的那种。不是，是因为你刚喝酒了。而且你看它的卫浴，来转过去，花洒两个，莲蓬头两个。花洒，哎，真的。对呀，就跟你说两个人一起洗澡。何苦啊？什么何苦？应该要就是两个人在同一个啊。两个人同在同一个会抢水。这样子我们两个就不会抢。那要抢水的话，那就轮流洗啊。要一起洗，才有情趣。你说这种情，你说这样子边洗然后聊天。对啊，聊天呢，对对对。今天过了，今天上班还好吗？对啊，对啊，然后洗这样啊，然后一起洗完再出去泡啊。对啊，这样，哎，就我帮你挤一挤，对对对对，然后你帮我洗一洗，然后帮你搓背，帮你搓背，这样。哦，然后自己再冲自己的。对，浪漫嘞。然后这个呢，就是厕所。所以你要洗澡的时候。
这边要上厕所的人就是会开着，哎，对。但是你要上厕所的时候，这边的人的水就是会喷出来。哎，对对耶。这个某种程度有微微的小缺点吧？有一点，对，有一点。微微，就会变成使用的习惯，要配合这个状况。比如说，其中一方还想先上个厕所才要洗澡，这样，然后一个人已经先进去了，对，那我可能就把门关上，然后你就，我这边就会很尴尬，我就会打开着。但是你这边可以偷看，对，我会看得到你在上厕所这样。我也可以看得到你在洗澡啊。对，有一点赤裸，你一定要非常熟悉的伴侣才可以，我觉得。而且呢，你看现在外面啊，天色渐渐暗了，可以看夕阳，可以看夕阳。然后呢，重点是因为它楼层够高，最高33，那我们现在30。哎，那这间要多少钱？一定超贵的。来，我来告诉你，我们呢，因为有那个万豪集团的高阶会员，所以我们原本是订最初阶的普通的房间。然后，因为我们都会先事前跟他们说，我们是高阶会员，然后我们这次订的这房间，就如果你们有空的房间，就是可不可以有机会可以升等？那基本上他们对于高阶会员呢，都非常非常的礼遇，所以他就让我们一次升了7阶。到这一间免费升吗？对，怎么可能？真的是免费升，重点是这一间的原价13000。哎，好扯哦！因为我住过台北的 W Hotel 最一般的套房，就10000多了。就10000多了。嗯，不是我们付了13000哦，我们只付了6000。为什么？因为高阶会员，我们有先跟他讲，所以他帮我们升，所以6000块可以住到这么大的一个房间。好扯哦，对不对？好扯哦。重点是这6000刚刚还有那个3000是可以抵扣的，所以严格算起来你是3000块住到13000的房间，整个这么奢华高级，还可以吃早餐。当然呢，很多人会想说，哎，那你们就是是高阶会员啊，那我们花钱就有啊。但我跟你们说，今天你们看我们的影片就是要来教教大家，大家都可以跟我们一样哦。首先最基本的就是你加入万豪集团，然后你住50万你就可以有白金会员了，但是一般人没有办法有50万，一年住50万，对，但是一年50万，一般人根本没有这些假期，对不对？我们有另外的方法，只要呢你致电或者是写 email 到万豪集团，告诉他们说你要参加一个挑战 challenge， 对，这个 challenge 这个挑战，只要你任选一年当中的连续4个月，你只要住16万，就可以变成白金会员，而且有2年的效期哦。我们刚刚还少讲了一个，你可以比较晚 check out。这个真的超好，你可以下午4点呢，通常都是可能11、12点或12点嘛，对不对？你可以在这边就是完完全全的继续多休息一点，嗯，整个用好用完那个饭店的设施。对，我们马上呢就要睡一晚，明天再告诉大家这边的缺点是什么。现在这个音乐是不是听了就很放松 ？Happy hour。对对对对，那其实 Happy Hour 呢，我们是在另外一个地方，这边呢就是他们的游泳池，然后大家也可以坐在这边，这边有很多很多的座位区，然后也可以喝酒啊，吃点东西啊，然后旁边的那个小小的就是玻璃的部分，你可以直接透过去看到你家小孩在那边玩水，嗯，这样比较也相对安全，对啊，是不是很方便？对啊，适合合家来的地方。我们现在来这边呢，就是 Happy Hour。就是我们有1个小时的时间可以尽情喝到。目前坐在这边，我觉得是一个很放松，而且如果今天你们待会还要再去下一个地方，可以先来这边把酒精先补满，对，先补到8分满，然后你们出去很快就可以回家了。因为酒钱应该是也是贵的啊，去外面喝的话啦，那你在这边可以先尽全力的冲刺。而且这个 Happy Hour 我以为给的酒可能会比较偏很 normal， 就可能 maybe 啤酒这种很便宜的酒，结果哎不贵耶，而且蛮多种可以选择，畅饮喝到你爽哦，可以干杯 ，Cheers。大家早安，睡得好吗？很好。两个人这样笑是怎么回事？大家可以看一下昨晚的片段。那我可能是暴饮季节。我笑得烂。开心。
很开心。好，我们现在呢在 W Hotel 的早餐，目前这样子看起来啊，其实我觉得开亚的早餐没有输 W Hotel。对，我也觉得，对不对？没有很输哎。对，因为光是水果种类 W Hotel 的其实只有三种，我觉得好像没有到很多。我觉得比如说像蛋也差不多，就是你可以点或什么。哦，对对对对。但我比较难过的是，他们竟然没有那个麦片加牛奶，因为我是一个一定要吃早餐一定要有早餐配麦片的那种人。然后通常一般饭店早餐都会有，对，但这里没有，就有一点点小失望。那我们就来试吃一下吧，迫不及待。我每次啊早餐我能够的话，我都会跟另外跟他们加点两个太阳蛋，就是要一定要荷包蛋。我的那个炒蛋也很好吃哦，就它很适中，因为我很不喜欢那种会弄到太干的，会有点太熟的，它的那个湿度很刚刚好。荷包蛋很好吃，它下面是有煎的一点点焦焦，但上面还是没有熟。嗯，我喜欢吃比较熟的。继续。这叫什么鲑鱼？你这个跟我一样吗？怎么好像不太一样？你是烟熏鲑鱼，然后我是熟的。你的这个有点半生不熟哎。对吧？你那个应该是腌过的，咸的吧？嗯嗯，但没有很咸。我的这个还好，你的比较干，对不对？不是，没有，我觉得不是，我觉得那个鱼的味道比较重，就是要腥味吗？对，就是要淋柠檬汁的那一种。目前我觉得这样吃起来啊，好像没有到非常非常厉害耶。今天我也觉得好像，我觉得海雅的好像比较对，整体啦，整体分数，毕竟它是 W Hotel， 它还是有一定水准之上。吃一下，最重要的是每一次早餐都要吃他们的奶油跟果酱，它的果酱感觉比较不像是那种市售的那种，有点像是自己熬煮的，或者是他们的特有品牌，还不错。经典的话我觉得 OK， 真的，它的这个奶油蛮好吃的哦。我觉得蛮喜欢澳洲，他们通常都不是那种鲜奶油，真的是比较偏卡士达的那种奶油，它都不是纯白的那种。那我们就继续吃早餐咯。好的。我们之前呢已经有看到晚上的舞池了，对不对？那你那时候下来的时候感觉怎么样？很像夜店，很像那种泳池趴会有的那种。而且它真的很昏暗，然后又搭配好多的灯光，对不对？有那种紫红色还是什么的。那就白天现在一上来，就是一般，完全是另外一件事情了。但我觉得他们很好的是有那个枕头，哎，就是有些人可以在上面飘，因为很少泳池会附这种。而且我也没看过这种，通常对我也第一次看到。通常是那种什么鹤吗？鹅？对对对，什么很大天鹅那种？对，就是那种气球那种。对，但是感觉超舒服的，看起来很像那种抱枕什么的。这感觉可以躺在上面，然后这样子。对，我们刚好稍微摸一下，它其实是整个是湿的，点点，但它很酷，它可以变成任何形式，然后小朋友可以在上面玩一些游戏，猪都会掉下去之类的。然后那个年纪小一点的小孩，如果也可以玩水的话，可以直接放在上面当船哦。这是什么啊？就是那个啊，上楼的啊。你可以一直上楼。这是最快的了。小心哦。很快哎。是要爬101吗？而且你不行，我不行。你不行，你要小心，你要小心。你小心，而且你穿拖鞋。什么时候可以停呢？等一下哦，我看一下哦。来一个钮啊，我找到了。好恐怖哦。我刚想说。怎么停？你说这个真的很硬，这个好齐全哦。它真的其实有一些器材是其他的那种饭店的健身房没有的，不见得会有。对啊，对啊。像刚刚那爬楼梯，对，就比较少，没有看过。我刚想说这边怎么会卫生纸，结果不是哎，它是湿纸巾哎。所以有的人比如说流汗。他想要湿纸巾擦过，对，在他会觉得比较干净，比较干净，他可能就可以，而且这味道感觉这应该是有稍微有一点点那个消毒功能，对，杀菌的，或者是他是给人家，比如说用器材，有的人比较注重卫生，就稍微擦一下，擦过，而且它不是那种酒精就是难闻的，是有一点点香味的，对，怎么把人家情趣袋子用成这样？这样不情趣吗？有吗？你知道拉筋不是有时候也会让人家有一种很开心的，不会吗？No. 我跟你们说，我刚刚这个会这样做一定有原因。你们看小琪做，一定会让人家觉得说哇，对，这个真的是这样用。你拉筋，啊？你看，他做是不是就有一种不一样的感觉了，对不对？有吗？有吗？也还好。
但是整体昨天这样整体这样住啊，每一个人适合的床跟枕头真的不一样。我觉得床 OK， 但我觉得枕头还好。然后浴室的话，我个泡澡很哎，泡澡很棒。你昨天不是说那个可以后面靠背的那个吗？它真的很好靠，真的哦，好赞哦。对，看起来不好靠，但是其实是 OK 的。但其他的部分其实没有觉得有什么太大的缺点了。嗯嗯，因为该充电的也可以充电。对，然后吹风机，它的吹风机的风力也很强，也够热，所以头发也一下就吹干。好了，找不到什么缺点嘞。对，我也觉得其实很不错，而且以这么优质的价格住到这样子，真的已经超级好了。这个价钱在台湾只能住超级无敌一般的套房而已，然后可能什么设施都没有，对，也没有像这边可以这么大。这个我觉得在台湾至少要30000多起跳。以上呢就是我们 W Hotel 的开箱，希望大家会喜欢咯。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会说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